鼠、牛、虎、兔、龙、蛇、马、羊、猴、鸡、狗、猪。哎，好棒！ Alice，哪个是鼠啊？生肖，你找一找啊，谁是第一个？那是什么？鼠。right， 鼠。然后呢？谁是？你要是谁是第二个？谁是第二个？鼠是第一个，谁是第二个？牛。第三个。兔。对啦。龙。龙是第四个。蛇。马。马在哪儿啊？羊呢？啊，猴呢？羊，龙蛇马羊。应该，马的后面是谁呀？是羊。对啦，好。猴。鸡。狗。猪。耶 ，Alan， 读给妈妈听一下。12生肖。鼠、牛、虎、兔、龙、蛇、马、羊、猴、鸡、狗、猪。耶，哪个是鼠？哪个是龙？哪个是马？哪个是羊？哪个是狗？哪个是猪 No。哦，那个是狗，哪一个是猪啊？啊，真棒！ Okay, now。12生肖，谁是第3名？虎。谁是第5名？龙。谁是第7名？蛇。想一想，蛇。是蛇吗？数一下，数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6，蛇是第6名，谁是第7名啊？他是谁？马。马。8。耶！ Mommy, now let's do my zombie attack. Okay? Yay!